下面来关注网球赛场。昨天上午，WTA 墨西哥阿卡普尔科站公开赛产生了女单和女双的冠军。在女单的决赛当中，中国选手王雅凡对阵来自美国的五号种子肯宁。在2-6先失一盘的情况下，王雅凡以6-3、7-5连赢两盘，最终2-1逆转取胜，拿到了个人的第一个 WTA 单打冠军。此役战罢，王雅凡的世界排名将跻身前50位。女双决赛当中，另一位中国选手郑赛赛首次和白俄罗斯名将阿扎伦卡搭档，以2-0战胜对手，获得冠军。